这2天，我和王毅国务委员兼外长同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和沙利文助理进行了战略沟通。我们就各自的国内政策、外交政策和双边关系进行了交流。这次战略沟通是坦率的、建设性的，是有益的。当然，我们之间还是存在着一些重要的分歧。中国将坚定地维护国家主权、安全和发展利益。中国的发展壮大是不可阻挡的。这次双方的沟通是为了贯彻习近平主席和拜登总统通话所达成的共识。我们希望双方在各个领域加强沟通、交流和对话。双方应该按照不冲突、不对抗、相互和尊重、合作共赢的精神来处理中美关系，使中美关系沿着健康稳定的轨道向前发展。谢谢。这次中方是抱着诚意而来，因为对话总比对抗好，但是对话应当遵循相互尊重、求同存异的精神，不能单方面的拉单子、提要求。双方都有一些关切，有一些疑虑可以通过对话来加以缓解，有一些一直存在的问题可以通过对话来加以管控。同时，我们向美方明确指出，主权和领土完整问题是重大的原则问题，在这些问题上，美方不要低估中方维护国家主权、安全、发展利益的决心，不要低估中国人民捍卫民族尊严和正当权益的意志。对于中美关系的立场，我们是明确的，也是一贯的。我们仍然希望北方同中方相向而行，尤其是尊重彼此的核心利益和重大关切。在这个基础上，中方同北方对话的大门始终是敞开的。谢谢。